你知道吗？猫是一个人灵魂的试金石，想知道一个人的德行好不好，就看小猫喜不喜欢它就知道了。猫作为阿罗汉神兽之一，是唯一允许被进入佛堂的小动物。猫的耳朵后面有一个小口袋，叫做苍金袋。传说玄奘大师西行归来，为了防止经文被老鼠啃食，所以让猫咪和自己共同护送经文。这种渊源让猫咪成为一种灵性很高的动物，它们聪明机智，喜欢灵魂很轻的人，就是那些内心平和，对待他人和事物充满真诚和包容的人。猫作为高敏感动物，会察觉这些人身上的能量场，能嗅出你身上的善缘，也就因此愿意和你建立深厚的情感联系。福报越好的人，猫缘越好，所以如果你被猫喜欢和亲近，这就代表你本来就是一个很好的人。我们先来看一只流浪猫为了报恩，1个月偷来上千只手套的事。在半年前，一只流浪猫带着刚出生不久的小猫来到一位大妈家，大妈看猫可怜，就喂食给它。在大妈的照顾下，瘦骨如柴的猫咪渐渐肥胖。猫为了报恩，猫带着孩子经常抓些老鼠和小鸟送给大妈，这些礼物被大妈谢绝了。细心的猫咪发现大妈不喜欢这些，后来每天都会就叼些手套扔进院子里。大妈也是不明所以，原来大妈在菜地干活时，猫咪都会蹲在一旁观看，关注着她的一举一动。后来他发现大妈干活时都戴着手套，猫咪就觉得手套才是大妈需要的。机灵的猫咪开始每天穿梭在工地和院子之间，叼来很多手套，有空了就去工地盯着，发现了手套就立马叼回来送给大妈，甚至晚上还要加班加点的工作。为了报答大妈的恩情，几个月猫叼回来上千只手套。这一堆手套表达了猫咪对大妈深沉的爱。大妈将所有手套洗干净晒干，准备归还给工地老板。最后大妈收留了猫咪母子，还特意给他们准备了温馨的小窝。他们不再过着风吹日晒、忍饥挨饿的日子了。古语也说，猫引诱入无庐，财运亨通似玉壶。猫虽然外表高冷，但与人的互动是非常亲密的。很多人都认为自己和猫有缘，这种缘还有可能影响到一个人的财运，因为在传统文化中，猫被视为招财的动物，也就是说，猫缘好的人更容易吸引来好的运气。猫是非常有灵性的动物，常常听人说，人养猫不是主人选择猫，而是猫选择主人。有时家里来了一只小猫，而且你怎么赶它也赶不走，那说明猫是冲着你家来的，它选择了你做它的主人。还有，就算家里有几口人，看上去都是猫的主人，但在猫主子心里，它是有自己认定的一个真正的主人的。上语录说，猫命有9，细通、灵、静、正、觉。
光、精、气、神，通者，通达天地阴阳造化之神功灵者，机敏会识通变万物之根本境者，安然不动处子祥和觉者，能感知了然天地万物之灵的本真。光者，收摄感应世界一切光泽之色的变化精者，吸收宇宙日月星辰之精华气者，采纳天地诸物之丰沛真气神者，依道而修炼出自在种种神通神灵。由此可见，猫缘好的人，首先是阴德深厚之人。人们常说猫嫌贫爱富，其实猫对气场和能量有特别的敏感度，能感知一个人的情绪状况和能量场。当主人能量场弱到一定程度时，猫会主动离开，这表明猫的灵性很强，而非嫌贫爱富。猫的警觉度特别高，有脏东西时浑身毛会炸裂，表现出恐惧和防御姿态。猫比较独立，有很高的智商和好奇心，看似调皮捣蛋，实则十分有原则。猫愿意亲近的人都很有福报，没福报的人，猫可能看都不看一眼。如果你养猫，猫会在客人中为你挑选贵人，猫都不愿意靠近的人，最好远离。最重要的一点是，猫愿意亲近的人，灵魂都很轻。灵魂轻就是恶业少的人，内心充满善意，灵魂高尚，散发着和善、宁静、安全的气息。这种非常干净的能量气场会深深地吸引猫。如果猫主动接近你，说明你的心灵和能量都非常干净。而一个人常常心情烦躁，情绪不稳，那么猫就会对这样的人敬而远之。所以当有一只猫咪选择亲近你，不要把它仅仅当作是一种偶然，这是它对你的信任，是它给你的特别礼物。其实我们追求的不是被猫喜欢，而是让自己的灵魂真正轻盈、柔和、善良。当你成为这样的人，不止猫会喜欢你，世界上所有美好的事物都会靠近你。灵妖，灵魂的轻与重，我们在各个宗教的记载里面都会不约而同地提到，纯净的灵魂上天，污浊的灵魂下地。为什么灵魂还会有轻与重区分？这跟我们的思想、情绪有很大的关系。有一位芳香师说，假如把百合的香味浓缩到一定的程度，你将能闻到屎臭味。这不是一句玩笑话，而是无论什么东西量变到一定程度，都会引起质变。很有意思是吗？那我们再想想，当我们心情愉悦时，走路都想向上蹦跳起来，胸口是舒张的，面是朝着天空的。而相反，我们心情抑郁时，总是耷拉着脑袋，走路无精打采，甚至想缩在一个角落团在一起。这就是当我们充满正能量时，能量是舒展开的，有秩序的，就能向上而去。这时我们的形容就是轻的。假如我们心情低落时，其实能量也是杂乱焦灼在一起，是过分的凝聚的，看上去颜色就十分的暗沉，向下坠落的。
成为了负能量，是十分重的。人往生时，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狱，这个念其实就是灵魂能量的状态，是舒展有序的轻盈，还是焦灼无序的沉重？轻则上天，重则入地，这与宇宙的规律完全一致。轻盈的能量可以自由遨游于宇宙5重力之间，而沉重的能量只能死死困于星球之上。让灵魂变重的因素有很多，例如不自律、纵欲、被人怨恨，以及不愿意接纳自己。前两者容易让能量陷入过度兴奋而逐渐失去规律，第三是自己作孽了。最后一项其实是最重要以及见效最快的让自己恢复的。02净化业力的6种日常修炼法，让灵魂轻盈前行。你已经知道了，你的命运并非被决定，而是被创造。你所经历的一切不是为了惩罚，而是为了唤醒。你的人生之路正是灵魂在完成一次又一次的能量清算与进化。但你可能也会问，我该怎么做？除了觉察，我要怎么真正释放和转化我的业力？今天我们将把看不见的能量变成看得见的实践，6种灵性修炼方式，让你在现实中一步步清理、转化、重建你与世界之间的能量链接。1时刻觉察自己的念头，每一个念头都是一颗因果的种子。不要忽视你在脑海里说的话，那些我不行，我总是失败，我注定孤独的自我暗示，正在悄悄创造你的未来体验。每天花几分钟练习静心、呼吸，或写下自己当下的主导念头，然后问自己，这个念头是来自恐惧还是来自爱？你所觉察的就是你能转化的。2宽恕自己与他人，向曾伤害过的存在忏悔。宽恕不是说没关系，而是承认我们都曾不完美，但我们愿意不再让过去的错误继续影响现在。在内心温柔地对自己说，我承认我曾经受伤，也曾伤人，我愿意放下过去，重新开始。你也可以在心里对曾经伤害你的人，你伤害过的人包括动物、大地，说出对不起，谢谢你，我原谅你，我爱你。这是灵魂最深的净化之言。3用爱的话语与行为去生活，即使面对批评，也选择温柔的表达，即使在焦虑中，也努力对世界说一句祝福。你说出的每一句善意的话，都会回到你身上。语言是最日常、最强大的业力创造工具。4不回应别人的负能量，不是逃避，而是不让他人的业力成为你的业力。当有人用情绪攻击你，试着深呼吸，不立刻反击，不陷入反应，你正在打断一场能量轮回。选择沉默，选择转身，选择不共振，这是灵魂力量的体现。你不必成为每一个人剧本里的配角，你可以退出那个旧的剧场。5感恩每一次经验，不论好坏，你经历的每一件事都是你灵魂成长的一部分，哪怕是失败，
被背叛、离别，也请你说一句：谢谢你让我看见我还有成长的空间。感恩不是为了粉饰伤口，而是为了让你从受害者的位置中走出来，成为你故事的主人。6. 用慈悲之心对待每一个人，包括你自己。你可能不会每次都做得完美，但你可以每一次都回到爱。如果你做错了，不要惩罚自己，而是告诉自己，我已经觉察到了，下次我会做得更好。对待他人也是如此，你所展现的慈悲会在不知不觉中为你转化许多无形的能量结。你的爱不只是温柔，更是一种宇宙级的炼金术。当你选择以觉知、宽恕、爱与慈悲生活，你就正在清理旧业，创造善业，走向灵魂真正的自由。这一世，你不必再继续重复过去，你可以成为新的你。03. 灵魂如何从迷惘走向慈悲？这一切都是有迹可循的，但请一定不要用错误的方式修行。很多人会强迫自己正能量，但这反而导致能量反噬。所谓放下小我的这种说教，正在制造集体心灵瘫痪。真正开悟根本不是虚无缥缈的顿悟，而是精确的7个能量跃迁台阶，从生存焦虑到万物共生，从自薄本能到无我慈悲。你的灵魂需要重新校准。以下将详细和大家介绍灵魂进化的3个主要层次，其中共有7个阶段。当我们明确了脚下的路和自己的位置，才能铿锵有力地向前走。当到达终点时，你便是所行皆慈悲，所愿皆众生的圆满个体。超越，成为独立个体。这个层次共有3个阶段，分别是生存意识、关系意识和尊重意识。该阶段的3点主要是受到童年及青年时期需求满足情况的影响。如果在童年及青年时期自己该层次的需求没有得到满足，成年后就会加重潜意识的焦虑，我们的生活也就会一团糟。当我们完整的经过该层级，我们会变成不依赖任何人且明了自我价值的独立个人。我们只有独立出来，才能找到自己真正的使命，然后才能回到集体中贡献自我特有的价值。生存意识。2018年富士康的13连跳震惊世界，这些年轻人用最极端的方式印证了阿德勒的论断：当生存需求被异化为工具，灵魂就会在黑暗中窒息。生存是一个灵魂最基本的需求，因为4维的灵魂要在3维世界中做出具体的价值，需要一个实际生存的肉体。所以第一点就是要保证生存。生存有2个方面。1.1 身体的需求，饮食的保证，性的满足和远离身体的痛苦，这些都是属于身体的需求。我们看到很多人会用自残的方式来达到某些目的，实际这是一种违背灵魂意志的行为。爱自己的身永远是第一步。当身体在正常运作的情况下，我们才能在这个世界进一步活出自己。1.2 自我的需求。
自我是维系生命的有力手段，自我会向外去索取，会渴望获得更多的金钱、充分的保护以及安全和稳定。当我们看到一个人表现得特别自我，总是为自己争取利益，不愿分享的时候，我们应该理解对方，这只是他们维系生存的方式而已。在我们的灵魂深处，和他有着同样的印记。关系意识，这一层级的人渴望得到爱与归属感的满足。很多新闻会报道，因情侣分手，其中一方伤心欲绝，然后选择极端的行为，要么伤害自己，要么伤害对方。这种行为的本质其实就是关系需求的匮乏。当自己觉得不被爱的时候，就会极力的争取，以满足内心的空缺。归属感也是同样，我们会为追求别人或者社会的认同而同化自己的个性。人是群体动物，灵魂的意志一定是建立在群众的基础上，人不可能独立万物而存在。关系意识让我们深深镶嵌进人类这张大网。尊重意识，这一层级的人渴望得到尊严，渴望被人所重视。当这一层次健康发展时，我们会更倾向于探索自己的天赋，凸显自己的特长，进而能够实现自我独有的价值。所以，尊重意识是让我们实现自己的关键所在。这个层次，我们核心的课题就是要破除恐惧，破除对生存的恐惧，破除对爱与归属感的恐惧，破除害怕自己变得弱小的恐惧。任何情绪的根源都是恐惧。当我们不再有情绪了，恐惧就被彻底根除了。所以在这个阶段之后，我们会成为情绪稳定的独立个体。内聚，自我与灵魂密切联系。当我们独立之后，就开始寻找自己作为人而存在的价值了，这便是与灵魂链接的开始。很多人真正找到自己的人生使命，都是在这个阶段。知名作家张德芬曾在抑郁症深渊挣扎时突然顿悟：亲爱的，外面没有别人。这恰恰暗合《道德经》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的智慧。在这个阶段，我们要接纳自我，并发现灵魂的意志。这个层次共有2个阶段。转化意识。在这个阶段，我们最重要的就是去接纳自己的所有，展示出自我的个性。要明白，今生的剧本是我们早已选定的轨迹，所以我们只能也必须要对自己的生命有责任和担当。接纳自我是需要勇气的，所以这个阶段的课题就是挖掘勇气，然后彰显自己的个性。我们要抛却父母或者文化给我们的制约，抛却一切对自己不再适用的信念。这是一个断舍离的过程。当我们把灵魂的尘埃弹去，真我的光辉便焕发了。但是要注意，在断舍离的过程中，不要伤害到爱你的人，比如你的家人、朋友和伴侣等等。你只需要坦率且真诚地与他们交流，爱你的人自会尊重并理解你。内聚意识。在这个阶段，你的课题是发掘自己的目标，从而发现生命的意义，并在心中形成未来的愿景。
用整个余生将一切显化出来。内聚意识是激活灵魂的第一个阶段，因为我们发现了生命的意义，并开始让灵魂的意志在三维物质世界显现出来。当自我意识与灵魂开始融合，我们会用内心最正向的价值观主导生活的一切，比如真诚、坦率、同理、善良、友善等等。很多时候我们知道要诚实，但内在却没有力量支持自己的行动，原因就在于我们还未发展到该阶段。为什么正向的价值观是灵魂的行为准则呢？因为正向的价值观会让人心聚合，而负面的价值观只会离间人心。当人心聚合时，才会产生集体的力量，灵魂的意志才能完全实现。三、外合。为实现人类利益通力合作，在这个阶段，你将会找到和你志同道合的人，开始创办能够基业长青的体系，致力于集体意识升维。同时，你将会与万物与世界融为一体。世界的延续，在某种程度上将会是你的延续。这一层次也有两个阶段。一、作为意识，该阶段的主要课题是与他人合作并有所作为，进而实现自己的使命。宇宙会引导更多与你目标一致的人和你相遇，你们会有着同样的价值观、同样的思想以及同样高频的能量，在世间共同完成使命。在这个阶段，你将大大提升超越逻辑和理性的感知力，你的直觉会成为你的主导。实际上，这种知觉是与灵魂深度融合的体现，而这种知觉将会在你的重大决策中占据主导作用。这是激活灵魂的第二个阶段。二、奉献意识。在这个阶段，你将意识到万物的统一性和依存性。认识到这些之后，你便会调整自己的行为，以减轻人类集体的痛苦，甚至是发自内心的帮助更多的人觉醒。因为你明白他们就是你，你就是他们。同时，你会为后世子孙寻找可持续发展的方向，给他们留下补给，促进世界更好的发展，让生命更好的存续。此时你就是慈悲本身。这个阶段的主要课题就是无私奉献回馈社会。当你真正无我，或者把世界看成我的时候，你也就与宇宙本源相连，就是世间真正的大觉悟者。我们与灵魂真正的融合，从个体跨越到共生，总共有7个阶段。你可能会发现自己在其中2个甚至3个阶段都有自己的影子，这是非常正常的一种状态。没有人100%在一个阶段之中，因为人的成长永远是螺旋式上升的。但是你一定要记住，真正的提升一定是一个阶段一个阶段的。只有我们把上个阶段完全夯实，你才能够真正的步入下一个课题。可能有的人今生都未能从第1个阶段完全走到最后第7个阶段，所以来生他会继续再去完成自己的使命。只有我们真正明了自己的使命，并完全践行出来，才能够走向更高维的意识形态，我们的本体才会回到宇宙的本源中。当你不再寻找光明，
你就是光明本身。04如何进行灵魂升级，完成自我觉醒？一个人的灵魂层级是需要进行大的提升向上的，这是一个人来世间经历的重要目的。稻盛和夫先生曾说过，人生的意义就是当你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，你的灵魂比来到这个世界时变得更高尚一点点，这一生就没有白活。每个人都想自己的灵魂层级上升，所对应的是自己及家族命运突破。如何实现灵魂层级快速跃升？很重要的一点是持续地改变自己，突破现有圈层，与更高的能量圈层连接并同频共振，量子纠缠，真正的实现圈层的跃升，能量等级的高频与向上。进入到高圈子中，则会受到所在圈层的更高频能量意识的同频共振。生命突破是指日可待的。一则小故事，一匹马陷入泥潭，无法自拔，它越挣扎越往下。此时3个骑马奔腾的牧民经过，一番操作没能将马上拉起。后来牧民将他们的马群赶来，群马在这马儿的周围奔跑着，欢呼着，雀跃着。在马群强有力的能量共振中，深陷泥沼的马儿突然间奋力奔腾，一跃而生，抽离出了泥潭。所有人都为这奋力拼搏的马儿点赞，欢呼雀跃。如果仅仅单靠这匹马自己奋力拼搏，它可能一生都难以挣脱出泥潭。但正是由于外在环境变了，能量频率提升了，从而激发起它内在更深处愿力的升起，生生不息的动力激发，推动着它从泥潭中一跃而起。这匹深陷泥潭的马儿，不就像每一个深陷在苦端与问题的我们吗？一个人所在的环境圈层，原有的认知思维牢牢地束缚着，禁锢着每个人的成长。即使有天大的心想要改变突破，但很多时候还是会陷入在原有环境中挣脱不出来。而此时我们要做的就是换圈子，持续不断地与高圈子人群连接，同频共振。在持续能量的共振中，突破原来圈层的速度越快，能量力量越强，由此就能拉升着我们突破原有圈子对自己的影响，一跃而起，快速的升腾与晋级。人生改变命运的重要方式就是换环境、换圈子，与高人同频共振，生命的成长才会更快更强，极有可能在较短时间内实现人生命运大的逆转与翻盘。有人会认为，我现在所处的环境如家庭因素等无法脱离，是要放弃这一切吗？一个人为什么会觉得自己无能为力，无法改变现有圈层？这是人的认知思维中有很多限制，自己觉得做不到，不可能。而此时要做的是自我的成长与学习。如果不能在物理层面直接换圈子，在认知思维上就需要改变，在无形层面中换圈层，进入到高频圈子中，通过学习持续不断地提升自己的心灵意识，比如断掉很多负面消极化的人事物对自己的影响，
专注在身心灵及成长及事业突破精进中，人的问题多数不是被解决的。认知提升，能量提升，很多问题自然就没有了。一个人的意识认知提升后，人生中的很多问题在那一刻就迎刃而解了，整个生命能量便能进行大的跃升与向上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。为了让你早日觉醒，我邀请你在下方的留言区郑重地打出灵魂升级4个字，让这句话成为你改写生命剧本的印记。你的留言不仅是为自己许下的承诺，也会与所有留下同样宣言的灵魂产生共振，共同创造一个强大的正向量子能量场。愿我们最终都能在原点相遇，届时不分你我，因为我们彼此交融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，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